这转眼2021啊，都得掐着日子倒数了。哎，这一年属实辛苦，你们呢也辛苦了。天天关注我们，今天给你们整点不一样的。还有一点，我们的小心意，这是一款非常适合年轻人的马克华菲手表，镂空表盘，9筒外观，反正我看着挺高端的。矿物质表面，耐磨耐刮，双面曲面的设计能更直观的感受机械表特有的魅力。这个还是3ATM 的防水，你日常洗个手也不怕，下雨天也不用担心。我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哑光的质感，反正我看见这个是直接丧失抵抗了。喷砂哑光工艺，在我看来这就属于高端标配工艺了。而且呢，咱们选手表也不能光关注外观，舒适性也不能忽视。柔软的硅胶表带不变形，更容易贴合手腕。说到马克华菲这个品牌，从01年成立至今2年的时间，为潮而生，以古今中外多元文化为设计灵感，以满足时尚潮人的个性化需求。这样一款手表还是任嘉伦同款，主要是真不贵，性价比还是很高的。喜欢潮流的朋友呢，可以关注一波。另外，我手里这块表呢，你们懂的，咱们评论区见。